这是一台从汽车上面拆下来的发动机，我们对这个发动机进行了分解，然后把这一面把它切割掉了。然后我们把这个发动机重新组装好以后，我们利用了一个电动机去带着这个发动机运转，我们就可以模拟这个发动机运行时候的一个情况，并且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切割开的这一面，能够清楚的观察到这个发动机里面的那些配件是怎么运行的。有很多兄弟第一眼看到这个发动机内部结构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个疑问。他们可能会想，像这种4缸车的发动机，他们心里以为的是每一只活塞都是单独去运行的。为什么我这一台发动机是2只活塞上去，2只活塞下来？像这一种结构，是不是可以理解为是2个气缸的发动机呢？其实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你们，只要是4个气缸的发动机，不管是什么车型的，只要你们把这个发动机拆开以后，你们就可以看得到。这个活塞都是2只上来，2只下去的。就算是2只活塞同时上来，2只活塞同时下去，像这种结构，它也不是相当于是2个缸，因为这2只同时上下的活塞，虽然说看起来它做的事情是一样的，但是实际上它做的工序完全不一样。我们就以中间这2个活塞来打一个比方，有一只上来的时候，它是在压缩；另外一只上来的时候，它是在排气。然后另外2只下去的时候，有一个它是在进气，另外一个就是做工完成以后，这个汽油燃烧以后产生的压力在推着它往下运行，这时候它可以带动我们的曲轴去运转。这就是4个气缸发动机它正常运行的一个工作的过程。我们在看它是不是在干同样的一件事情的时候，其实我们只需要参考这个进气门有没有同时打开，你们就清楚了。我们在观察这2只活塞同时上来的时候，你们可以清楚的发现，这个气门它并不是同时打开或者同时关闭的，这上面这4只翼门它是分别单独来进行动作的，所以我们的发动机它是根据这个进气门打开的一个顺序来进行的一个点火的。所以4缸车的发动机2只活塞上去，2只活塞下来，它并不是相当于是2个气缸的发动机。这种4气缸的发动机为什么在设计的时候一定要去做成2只活塞上去，2只活塞下来？其实还是有一定原因的。因为我们发动机在运行的时候，所有的活塞上下运行2次，然后这个下面的曲轴运转2圈，是一个发动机完整的一个行程。那么这个曲轴每运转2圈就是780度，那么在每一个180度的那一个点上，就会有一个气缸点火来推动这根轴去运转。所以这根轴在运转180度的时候，都会有一个气缸来推动它运转一下。这时候这根轴在运转的时候，它的平顺性是比较好的。特别是这2只活塞上去，2只活塞下来的时候，它正好就可以抵消这个活塞上下的一个往复的惯性。当我们发动机在高转速运行的时候，这个活塞它会很快速的往上去行驶，突然又会往下去走，所以这时候这个活塞它会有一个很大的惯性来带动这个发动机往上去跳动一下。哎，正好这时候有2只活塞往下行驶，它就可以正好利用这个活塞下行时候的一个往下的惯性力来抵消这2只往上的一个往复的惯性力，这样就正好利用了这4只活塞2只上去2只下来来抵消它的一个上下跳动的一个惯性力。所以像这种4缸车的发动机，相比较于那种3缸或者说单缸的发动机来说，它要稳定很多。所以兄弟们，你们下次去修车的时候，如果看到这个发动机拆开以后，它2只活塞上去2只活塞下来，就不要去惊讶了，因为所有的4缸发动机它都是这么设计的。